您现在正在收听的是我是林雨，也是何家荣。1355集。家荣，这个时候病人中间窦仲庸和郝宁远快步地朝林雨这边走过来，看到林雨之后面色有些欣喜。真没想到最后你还是答应了救治他们，心里一定做了一番斗争吧，难为你了。郝宁远说着拍了拍林雨的肩头，叹口气说道，家荣啊，你让医院把病人都送到这里来是什么意思呀？窦仲庸则是好奇地冲林雨问道，莫非你想把他们都救治过来？当然，不然费那么大力气干嘛？林雨一边找出自己的针盒，一边十分肯定地点头说道，可是这根本是不可能的呀。窦仲庸闻言面色一变，他急声问道，我知道你针法熟练如行云流水，但是每次施针起码都需要20分钟到半个小时，凭你一个人就是累死了也救治不了这么多人呢。是啊，家荣，更何况这些病人的情况都各不相同吧，施针的时候应该也会有所差异吧。郝宁远也是十分疑惑地说道，而且你知道符合你要求的被送来的病人总共有多少人吗？窦仲庸立马冲林雨甩出了四根手指头，急声说道，起码有40多个病人呢，家荣，你怎么救得过来呢？林雨听到这话点点头，他神色淡然，比我想象中的要少，那更没问题了，我保证今天在场的病人一个也死不了。他说这话的时候面色平淡，带着一股十足的傲气，似乎对自己的医术无比有信心。窦仲庸和郝宁远听到林雨这话，两个人面色皆是一变，有一些不可思议地互相对望一眼。家荣啊，你想怎么医治他们呀？窦仲庸有一些大惑不解地说道，就算你的精力和体力跟得上，这些病人自己也撑不住啊。放心，我会让他们撑住的。林雨眯了眯眼睛，十分自信地说道，接着转头冲刚刚跑上来的石坤浩询问，石副部长，我的针呢？马上到，马上。石坤浩急忙地应道，接着掏出手机很快又催促了一遍，一会儿就有两个身着白色制服的男子急匆匆地跑上来，怀里抱着一大袋子全是针。他们喘息说道，石副部，您要的针袋何先生够了吗？石坤浩急忙询问。林雨咧了咧嘴说道，足够了。说着他一把将那两人手里的针袋接过来，交给厉振生、江岩和李谦许说道，来帮我拆。同时他转头冲石坤浩吩咐，快去让护士和病人家属都帮忙把病人的上衣去掉，如果是女患者的话先用一块白布遮住身子。好。石坤浩立马答应一声，赶紧接着照着林雨的吩咐去招呼一旁的护士和病人家属。郝宁远看到石坤浩对林雨的话如此言听计从，不由有一些胡惑地挑挑眉，冲林雨笑了笑，眼中有一些询问的意味，似乎有些不明白石坤浩为什么一时间转变得这么快。嗨，到时候再跟您说吧。林雨冲他笑了笑，也顾不上解释，接着神色一凛，抓过厉振生手中已经拆开的针袋，快步地朝着场中央的病人走去，径直从针袋中摸出四根银针，一长三短，对准病人的胸口四处穴位扎下去。扎完一个病人之后，林雨立马又走到了下一个病人跟前，同样摸出了四根银针，对着病人的胸口再次扎下去。以此类推，不出半个小时，林雨利落地将在场一众的病人全部扎了一圈。此时窦仲庸猛地睁大眼睛，他才惊讶地发现，但凡被林雨扎过针的病人情况都迅速地缓和下来，本来呼吸急促，此时呼吸稳定了下来，原本身上起了红疹子，疹子顿时消退，神色虚白，脸色也缓和多了。哦，
这是达摩针法。窦仲庸略一沉思，接着惊诧地叫了一声，以前林宇就跟他讲过这达摩针法，所以他此时倒也能将这针法认出一二。对，不错。林宇笑着点点头，他这一套确实是达摩针法，不过是达摩针法中简化过的第一针定龙头。虽然只有四针，但效果已经足够了。这些个病人情况暂时都稳定下来，不过需要在24小时之内全部都医治完毕，否则24小时一过，他们的症状会瞬间加重，到时极有可能会出现猝死的情况。所以林宇要在24小时之内将这些病人全部都医好。随后林宇再也没有丝毫的耽搁，便直接拿过自己的针盒，摸出银针，挨个对躺在地上的病人针灸起来。他所用的正是达摩针法中的第三针阳开泰。之所以直接用阳开泰，就是因为这些病人的状况各异，如果用烧山火或者是透心凉，那要根据病人的情况医正视针，那太浪费时间了，所以他便统一用阳开泰针法来替这些病人医治。林宇体内的灵力随着龙凤银针缓缓地流入到病人体内，帮助病人驱散体内的病痛，缓和身体上的症状。等他针灸完毕第一个病人之后，只见那人脸色如常，而且过了没多久便醒过来了。周围的几个医生见状赶紧围上来，对着病人做了后续的治疗。虽然林宇将他们身上过敏的反应治好了，但是那病人身上的器官有所损坏，仍旧需要进一步治疗。不过最起码他们的命保住了。一帮病人家属看到林宇治过后的病人脱离了危险，皆都兴奋不已，好多人忍不住流下眼泪，看着林宇的眼神满脸的感激。要知道，正是因为林宇出手相助，才把他们的亲人硬生生地从死神的手里拉回来呀。林宇医治完第一个之后，没有丝毫的迟疑，立马开始医治第二个，接着就是第三个、第四个。虽然他针法熟练，但是医治每个病人至少需要20分钟左右的时间，而且因为体内的灵力和体力的消耗，他的脸色不由有些苍白，额头上甚至微微出了一层密汗。嘉荣啊，要不休息一会儿吧。窦仲庸看出林宇的疲态，他急忙走过去给林宇递一条毛巾，低声地劝说。他也是中医，他自然知道针灸对心力的消耗是非常巨大的，尤其是如此高超的针灸针法，对身体更是一个巨大的考验。林宇接过毛巾，擦了把汗，接着摇摇头，继续捻着手中的银针替病人针灸起来。郝宁远背着手看着这一幕，不由轻轻叹口气，喃喃说道：嘉荣还是那个嘉荣啊，经历了这么多污蔑与诽谤，仍旧保持着那颗赤子之心，实在是难得啊。一旁的石坤浩听到这话，抿抿嘴，接着用力地狠狠朝自己脸上扇了一巴掌，啪的一声脆响，将郝宁远和李千许吓了一跳，两个人齐齐地回头望了石坤浩一眼，眼中说不出的震惊，宛如看傻子一般。而石坤浩沉声说道：我真不是个好东西，以前竟然这么对何先生。本集播讲完毕，再见。